当年台湾发生921大地震，土耳其这个国家是第一批来到台湾救援的队伍之一。即摆土耳其发生这个地震的大灾难，网络顶真侪人话讲，即间换台湾来斗相共。台湾的搜救队第一批队员40个人，已经伫咧昨暝坐着专机赶到土耳其救灾。内政部长林佑昌、外交部长吴钊燮嘛赶到机场来受机。第二批搜救队下晡来出发。台湾总共是出动130个搜救人员，用实际的行动帮忙救援，来回报着当年的温情。中正检查内底装备搜救队员接过内政部长林佑昌、外交部长吴钊燮的机啊，在土耳其发生大地震的头一暝，就出发去土耳其救灾。台湾在921地震的时候呢，土耳其救援队是率先到达台湾救援的队伍之一哦，所以这一次土耳其有难，那我们台湾来帮忙。Thank you. Let me thank you again. 民国88年9.2大地震，土耳其要派人来台湾斗救灾，当时救出来台湾人一直甲因说多谢。即马土耳其发生灾难，咱台湾除了随伫咧6号暗时啊，派40个人含3只搜救狗仔去救灾。之后下晡，内政部佫一摆出动第二梯次的救援队，拢总派130个搜救人员含5只搜救狗仔，含超15吨的器材装备，用上紧的行动来展现台湾救援的精神。捐助20万美金，我是有一户台湾人是在灾区，但是经过努力之后，他们已经获救了，所以目前我们台侨一切都安好。主要的这个人数大概约100多人，这个时段去旅游的人还偏少哦，因为天气还是寒冷，所以最近没有旅游团。那中央派人出去，台湾起码招30个搜救队去土耳其进行救援。本正参加台湾灯会迎宾晚会市长蒋万安，嘛特别提早离开现场，赶来到消防局民权分队甲搜救队的队员斗加油。另外，什么市长侯友宜嘛透过人面册铺盆，讲新北特殊准备好啊，随时拢会当过去。若汤市消防局毛18个特殊人员，一只搜救狗随时提兵，全台湾准备好势，用行动来展现领导救援的决心。我是吴依璇，想要跟我一起看新闻吗？现在就打开华视的 YouTube 频道，按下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